派出所内，一名男子躺在角落，员警靠近上前关心，却发现他疑似没了呼吸心跳。回到2个小时前，这名51岁卢姓男子喝酒后醉倒在新北中和中原一街一处公园旁边。警方获报赶到现场关心男子状况。时间到了，那要起床了啦。时间到，时间到这里啦。对不对？然后我们刚刚查证你身份跟你的家人确认过，你确定你是通缉哦。员警询问后发现这名男子是一名通缉犯，将他带回派出所安置，等待他酒醒之后要制作笔录。只是男子这一睡就没再醒来。根据了解，卢姓男子到派出所后直接瘫坐在地上昏睡，派出所所长时不时还会上前摇动呼唤，卢姓男子也都能正常应答。大约过了1个小时，原本一边睡觉一边在打呼的卢姓男子却没了打呼声。员警上前查看，发现卢姓男子已经没有呼吸心跳，送往医院救治后还是宣告不治。中和分局立即展开调查，并通知家属。警方查看案发时的密录器、监视器画面，确认执勤员警没有执法过当。而卢姓男子家属对于警方执法作为也没有异议。卢姓男子确切死因仍需等待检察官相验后进一步厘清。警方也将协助家属处理后续相关事宜。东森新闻在新北报道。